因为不想让家务事模糊焦点，之前连砍近60个通告，唱片宣传全面停摆的张韶涵，为了刺激销售成绩，终于在消失18天后举办号称唯一一场的新歌签唱会。看到现场许多熟悉的面孔，感受到歌迷的热情，让张韶涵迫不及待的想赶紧全面复工。我还蛮想要的，因为其实有很多的歌迷朋友一直等着我，然后也有很多的。就是自己想要给大家知道我的音乐吧，所以也希望就是可以出来，然后让大家多听听我的音乐这样子。发行新专辑却不能露脸，不但使得曝光量和宣传效果大打折扣。以往总是排行榜常胜军的张韶涵，这回发片首周更意外落居第2名。此外，尽管张韶涵已经召开过记者会，亮出验毒报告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但居然还是有电视台主播称她为吸毒歌手，令唱片公司气得寄出纯正信函，也令她相当无奈。我知道的时候，是我的歌迷朋友们他们就先看到这则新闻的。那我相信有很多的歌迷朋友在网络上看的时候，其实他们都希望可以做一个修正的动作。那因为之前都也有召开记者会了嘛，所以其实这个东西的话，公司已经在处理了。那我相信很快也会有答案。心灵还是要这个劳逸结合一下，不要那么辛苦。讲到辛苦，我觉得最近有个女明星很辛苦，就是张韶涵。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她最近被母亲控告她弃养之后呢，一共停工了18天，放弃了57个通告，唯一上了1个通告就是台北的签唱会。是。那在这个签唱会上，张韶涵化身舞娘，那很多人发现张韶涵这次拿的麦克风就是3年前她妈妈为她量身定做的水晶麦克风。那我们赶紧去现场看一下。久未露面的张韶涵在推出新专辑后终于复工，在西门町举办全台唯一一场的签唱会。尽管唱片公司并没有大肆宣传，但现场仍是来了100多位粉丝为张韶涵加油打气，这让一向都很坚强的 Angela 竟然当场失控掉下泪来。我在带给大家开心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自己也要是一个很可以一个 idol， 是可以去鼓励所有的朋友们，甚至是带给他们希望的人。所以自己唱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当然也会想到这么多日子以来经历的一些事情，所以会觉得很感动。因为很多的歌迷朋友，甚至很多的朋友们都很相信我，也很支持我。自爆发母女战争的新闻之后，唱片公司下令取消所有通告，而影响到专辑排行榜名次。对此也引来了许多粉丝上网留言表达抗议。那张韶涵本人是怎么看待的呢？我相信一个艺人不会去在乎就是排行榜的名次重不重要。对我们来说，只要有很多的朋友喜欢我们的音乐，甚至是买我们的音乐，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。其他的东西，比如说排行榜的名次，第1名、第2名，然后这些对我来说，我都并不觉得这很重要。那我觉得，如果艺人要活的，就是看着排行榜活的话，我觉得是很辛苦的。所以其实我自己不会去在乎这些东西。华语卫视台北采访报道。